多听书没坏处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纸上清风。少爷是日本作家夏目漱石于1906年问世的一部小说。一个20出头、脾气又直又急的东京青年，刚毕业便糊里糊涂去了四国当数学教师，学生盯着他恶作剧，同事之间又藏着一场看不见的争斗。这个只认黑白、不懂周旋的年轻人，究竟会被人耍得团团转，还是能识破那些藏在体面背后的算计？我们就从他的少年时代讲起。故事发生在明治中期的日本东京，主人公是个从小就不肯服软的年轻人，原作始终没有写出他的本名，家里的老女佣亲一直叫他少爷，我们也就这样称呼他。少爷小时候出了名的莽撞，同学站在新校舍楼下激他，说他不敢从2楼跳下来，他听完便真的纵身一跃，落地后腰疼的1个星期下不了床。父亲骂他蠢，他却回答下次一定跳得更像样些。又有一次，朋友说他新得的小刀不锋利，他为了证明刀能割东西，直接在自己拇指上划了一道伤疤，后来一直留着。这种事多了，父亲认定他不会有出息，母亲也总为他的将来发愁。少爷的哥哥性情和他完全不同，外表斯文，做事圆滑，兄弟俩隔几天就要争吵一次。母亲临终前，少爷刚因为淘气被赶去亲戚家借住，等他听到消息赶回来，母亲已经去世。哥哥责怪他不孝，他一气之下抬手便打，结果自然又挨了一顿训。后来兄弟俩下棋，哥哥故意用一招让他难堪，少爷抓起棋子便砸破了哥哥的额头。父亲气得要把他赶出家门，他也梗着脖子准备离开，最后还是亲哭着替他求情，才把这件事压了下来。全家只有亲不这样看他，亲是家里用了多年的老女佣，年纪已经不小。他年轻时家境原本不错，后来家道败落才出来帮佣。别人都说少爷粗鲁无用，亲却总趁没人时告诉他，您虽然脾气急，心却是直的。少爷听不懂这句话有什么可夸的，只觉得亲偏心的没道理。亲会用自己的钱给他买点心，天冷时悄悄端来热汤，也会在他没钱时塞给他几枚银币。有一回他借给少爷3日元，少爷把钱袋揣在怀里去厕所，竟失手掉了下去。亲找来长竹竿，费劲把钱袋捞出来，又把沾了污水的纸币洗净烘干。少爷嫌钱还有气味，亲便不知从哪里换来同样数目的银币，重新交给他。少爷嘴上总说不要，心里其实明白，这个家里真正把他当回事的只有亲。亲还早早替他想好了将来，说等少爷有了自己的房子，娶了妻子，就把他接过去同住。他甚至盘算起房子该建在哪里，院子里要不要放秋千。少爷当时连明天做什么都不知道，却随口答应说了行，将来让你来。母亲去世6年后，父亲也病死了。哥哥找到9州的工作，卖掉老宅，收拾财产，准备离开。他给少爷留下600日元，又给亲留下50日元，从此兄弟各走各的路。少爷暂时住进一间4张半榻榻米大的小屋，亲无处可去，只能投奔在法院做书记的外甥。分别之前，他再次催少爷要早点有自己的家，好把他接过去照料生活。少爷用那600日元进了东京物理学校，读了3年。他成绩不算好，可不知不觉也毕业了。毕业仅仅8天，校长便把他叫去，说4国一所中学缺数学教师，月薪40日元，问他愿不愿意去。少爷从没想过当教师，更没想过去乡下，可他也没有别的打算，于是当场答应下来。事情定得快，连他自己都没想明白，便要第一次离开东京，去地图上一个几乎看不见的小地方。出发那天，亲一早赶来替他收拾行李，把牙粉、牙签和毛巾一件件塞进帆布皮包。少爷嫌他啰嗦，他仍不肯停手。到了车站，亲站在车窗外，眼里含着泪，小声说，这一走，也许以后就见不到了。少爷本来不想哭，火车开出很远后，他还是把头探出窗外回望，亲依然站在月台上，只是身影越来越小。这个场景使他眼泪不觉地流了下来。
经过长途火车和汽船，少爷终于到了四国。剩下的海面亮得刺眼，汽船停在港外，还得换一条小船上岸。他跳下船，看见船夫只系着一条红兜裆布，立刻认定这里野蛮得很。可真正的中学并不在港边，还要坐一段小火车进城。少爷只能拖着行李住进港口旅馆，一时逞强，竟给了5日元小费。等他后来发现钱花得太快，才知道这份阔气实在没有必要。第二天，他进了那座旧城下亭的中学，校门道玄关铺着石板，制服学生来来往往，其中不少人比少爷还高。他这才第一次意识到，自己往后要管的并不是一群小孩子。校长皮肤黝黑，眼睛很大，讲话一副庄严样子，少爷暗地里叫他黎校长。校长把任命书交给他，又郑重其事地说，教师不仅要教书，还得成为全校学生的道德榜样。少爷听完便觉得为难，若早知道当教师还得处处像圣人，他会避讳来。学校教头是个说话轻柔，衣领里常露出红色法兰绒的人，少爷给他取名红衬衫。美术教师季川总在红衬衫身旁附和，他便叫这人马屁精。本地英语教师古贺脸色苍白，性情温顺，少爷起初也给他取了个不太好听的外号，不过后来觉得他老实可怜，便一直称他古贺。数学主任枯田身材结实，声音又大，初次见面便毫不客气地安排工作。少爷看他满脸硬气，给他取名山兰。没想到山兰随后主动替少爷找了住处，还请他喝了一杯冰水。少爷原以为这是个蛮横的人，见他如此热心，心里又觉得也许这人并不坏。回到旅馆，少爷被安排进一间15张榻榻米大的楼上正房。他从没住过这么宽敞的屋子，脱下西装，穿着浴衣，在房间中央四仰八叉地躺了一会儿。吃过午饭，他想到青一定担心自己在海上出事，便破例写了一封自认为很长的信。信里没有一句正经安慰，只说这里无聊，房间很大，自己给了5日元小费，还把刚认识的校长、教头和教师们的外号全列了一遍。最后答应来年夏天回东京。对少爷来说，这已经算是十分用心了。正式上课后，少爷很快发现，站在讲台上和坐在学生中间完全是两回事。他第一次被几十个大个子学生齐声叫老师，脚底都觉得不自在。为了不让学生看出胆怯，他故意说得又快又响，结果学生举手请他慢一点。第二堂课，有学生拿来一道难题，请他当场解答。他一看不会，干脆说下次再讲。教室里立刻响起一阵哄笑，少爷气得要命，却也只能先回去查答案。每天的课上完后，他还不能立刻离校。学校规定，教室必须做到下午3点，等负责班级的学生打扫完教室，再去检查地面和桌椅，核对出席部之后才能回家。少爷最受不了这种没有事情也得守着规矩的日子，曾向山兰抱怨空坐在教员室里简直是在浪费生命。山兰先大笑，随后又认真提醒他，学校里有些人最爱把别人的一句气话记在心里，有不满只对自己说，别在众人面前随便开口。少爷当时没听出这句话的分量，后来才知道山兰已经在提醒他提防什么。更麻烦的是，这座城太小，学生似乎随时都在盯着他。他去面馆吃了几碗天妇罗荞麦面，第二天黑板上便出现了这件事。他去温泉镇吃了2盘团子，第二天又有人把2盘团子7钱写在教室里。他偏偏提着一条带红纹的大毛巾去洗温泉，学生们便在背后叫他红毛巾。有一次浴池里没人，他觉得水池宽敞，便来回游了几趟。没过多久，浴场贴出池中禁止游泳的告示，第二天同样的话又被学生写在黑板上。少爷这才明白，自己的一顿饭、一条毛巾、一次洗澡，在这个地方都能变成笑料。他越想越憋闷，可学生越笑，他越不肯收敛。校长和教头嘴上总说教师要有品格，学生却像一群躲在暗处的侦探，只等他露出一点破绽。很快，真正的恶作剧来了。学校教师需要轮流值夜，
轮到少爷那晚，他吃过饭后照旧去了一趟温泉，回来便换上睡衣钻进蚊帐，刚躺下，他便觉得腿上有东西乱跳，掀开被褥一看，几十只蝗虫从床铺里四散飞出，有的落在头上，有的钻进衣服，有的被他一屁股坐扁。少爷抓起枕头乱拍，好不容易清理干净，立刻叫来几名寄宿生质问。学生们却一本正经地说，他们什么也没放，蝗虫大概是觉得被窝暖和，自己钻进去的。少爷听得火冒三丈，他不盼学生淘气，自己少年时也没少闯祸，可他最瞧不起做了坏事还装无辜的人。学生刚走，楼上又响起整齐的跺脚声，像几十个人同时在天花板上擂鼓。少爷冲上楼，抓住谁便问是谁带头，可学生越聚越多，最后有50多人堵在他面前。人人都说不知道，双方从深夜争到天亮，谁也不肯退。校长接到消息赶来，只说以后再处理，先让学生回房，又劝少爷休息一天。少爷一夜没睡，脸也被蚊子叮肿了，却坚持照常上课。他觉得若连这点事都扛不住，麻学校的40日元月薪便不踏实。可等到如何处罚学生时，学校没有马上做决定，而是开了一场教员会议。会议之前，洪振山忽然邀少爷和吉川出海钓鱼。船到了海上，洪振山没有点名，只绕着弯提醒少爷，学校里有人表面豪爽，主动替别人找住处，实际上未必可靠。少爷的前任教师也曾被人暗中算计，少爷追问那人是谁，洪振山却说没有证据，不能伤害别人的名誉。这些话听着像好意，指向的却只有山兰。少爷回去越想越觉得别扭。山兰请过他一杯冰水，又替他找过房子。若洪振山说的是真的，那些热心也可能另有用意。第二天，少爷把1钱5厘放在山兰桌上，说这是冰水钱，自己不愿欠他的情。山兰本来当他开玩笑，见他神情认真，也沉下脸来。偏偏第一任房东刚向山兰抱怨，说少爷粗暴无礼，又不肯买他推销的字画古董，希望少爷搬走。山兰把话原样转达，少爷听成了山兰故意帮房东赶人。两个人当着满屋教师吵了起来，那1钱5厘被推来推去，最后留在桌上，像一道谁也不肯跨过去的界限。当天下午，教员会议讨论寄宿生的处罚。洪振山先说，学生固然不对，可年轻人血气旺，也许只是无意胡闹，学校不该下手太重。吉川立刻附和，其他教师也纷纷赞成宽大处理。少爷急得站起来，只说学生明明有错，不道歉就会变本加厉，哪怕把他们开除也不算过分。真正让他意外的是山兰，山兰没有替洪振山说话，反而站起来主张严惩。他说，新教师无缘无故受到侮辱，若学校只会和稀泥，以后谁还把教师放在眼里？不过他也当面指出，少爷值夜时擅自离校去洗温泉，同样不合规矩。少爷听完反而服气了。山兰不护短，却更为该说的话公开出头。这和洪振山那些含含糊糊的暗示完全不同。最终，寄宿生被禁足1周，并派代表来到少爷面前，整齐地低头认错。少爷见他们肯道歉，便痛快地说，事情到此为止。可没过多久，他就在庆祝活动的队伍里再次听见学生拿天妇罗和团子取笑自己，这才明白那次道歉只是服从校长命令。学生的头低下去了，心里却并没有认为自己做错。更叫人憋气的是，校长随后宣布，为了维护教师体面，以后最好少去低等饭馆和团子铺。少爷心想，自己不赌不嫖，最大的消遣就是吃面、吃团子、泡温泉，如今连这个也要管，教师的体面未免太麻烦。那天夜里，他收拾行李离开第一处住所，房东明明托人赶他，见他真走，又问是不是哪里招待不周，叫他有话好商量。少爷懒得再争，直接搬进古贺替他介绍的一户老人家中。新房东夫妇生活简单，房东太太虽然爱打听事，却比卖古董的第一任房东坦率得多。不久，房东太太告诉少爷，城里有位远山小姐，因为长得漂亮，学校教师都称她麦当娜。这位小姐原本与古贺约定成婚，
古贺家以前颇有根基，父亲去世后家境渐渐困难，婚事才一直拖着。后来洪振山常去远山家走动，城里便传出他想取代古贺的说法。山兰还曾为朋友古贺去找洪振山理论，洪振山却说自己只是与远山家正常来往，只要原来的婚约没有解除，他便不会横刀夺爱。这些话全是房东太太从本地听来的传闻，少爷无法确认真假，但至少有一点清楚了，山兰和洪振山早就因为古贺的事不和。少爷开始怀疑洪振山在海上说的那些话，也许是在故意把山兰说成坏人。就在这时，亲的回信终于辗转送到，少爷搬了2次住处，信也跟着从旅馆转到第一户房东，再转到这里。亲不擅长写字，却坚持亲自起草誊亲，足足写了长长一封。他叮嘱少爷别乱给人起外号，别因脾气急得罪人，晚上睡觉要当心着凉，花钱也别再像住旅馆时那样大方。心里还夹着一张10日元汇票，哥哥当初留给亲的50日元，他一分也舍不得花，存着等少爷回东京成家。如今怕少爷在外缺钱，便先寄来10日元，还特意告诉他剩下40日元仍好好存着。少爷平时最没有耐心，那天却坐在秋风里，把这封难读的信从头到尾看了2遍。因为看信耽搁，他去温泉的时间晚了。在车站等车时，少爷遇见古贺，正说话间，一对母女走进站里。年轻女子容貌出众，打扮也很时髦。古贺立刻起身过去问候，少爷便猜到她大概就是远山小姐。没过多久，洪振山也匆匆赶来，先向母女2人行礼，又装作若无其事地坐到少爷身边。到了温泉镇，少爷洗完澡，趁着月色沿河堤散步，前面一男一女并肩而行，他加快脚步追上去，借着月光认出了那个男人，正是洪振山。女人的脸他没看清，只凭身形和先前听到的事，认定那是远山小姐。洪振山看见她后，立刻催女人转身回去。第2天，少爷故意提起昨晚在河堤相遇，洪振山却只承认在车站见过他，坚称自己洗完温泉便回了城，根本没有去河堤。少爷明明看见了他，对方却能面不改色地否认。从这一刻起，少爷再也不信洪振山那副温和模样。几天后，洪振山把少爷叫到家里，说学校很欣赏他的工作，等条件合适可以给他增加薪水，恰好有一名教师即将调走，空出来的钱可以重新分配。少爷随口问是谁，洪振山说是英语教师古贺，准备调往遥远的岩冈，还说这件事有一半出于古贺自己的意愿。少爷起初没有多想，觉得工资能涨自然不坏，便表示同意。可回到住处，他把这件事告诉房东太太，得到的却是另一种说法。古贺的母亲当天刚来过，古贺家生活困难，母亲原本只是请求学校每月多加一点薪水。校长没有加薪，反而说岩冈有个职位，每月能多拿5日元，手续已经办妥，让古贺过去。古贺不愿离开故乡和母亲，曾请求继续留任，学校却说接替他的人已经找好，无法更改。少爷听完立刻明白，所谓半数出于本人愿望，至少和古贺母亲知道的情况完全不同。更让他难受的是，古贺被迫离开后，学校竟准备用省下的钱给自己加薪，他不肯让这笔钱落进口袋，当晚便换好衣服，再次来到洪振山家里，明确拒绝加薪。洪振山慢条斯理地追问，他凭什么相信房东太太而不相信教头？有解释少爷的加薪并不是直接从古贺身上扣下来的，少爷一时说不过他。论口才，洪振山句句周全；论证据，少爷也确实没有亲自问过古贺。可少爷已经看清一个事实，这个人每次都能把话说得漂亮，却从不肯把真正的责任摆到明处，因此他只回答，理由也许说不完整，但加薪就是不要。第2天，山兰主动向少爷道歉。他后来查清，第一任房东常拿假字画冒充真古董，见少爷不肯买，才编出许多坏话，自己当初不该轻信。少爷一句解释也没有，伸手拿起山兰桌上落满灰的1钱5厘，收回自己的钱袋。山兰问他是什么意思，少爷说自己想来想去，还是愿意让山兰请这杯冰水。2个人都笑了，
隔在中间的那道墙也就此消失。少爷把古贺调职，和洪振山说过的话，以及房东太太听来的情况全告诉山兰。山兰并不惊讶，他早就怀疑洪振山想排挤古贺，也想把自己赶出学校。两个人性情一样急，一个来自东京，一个来自汇京，很快便从互相瞪眼的同事变成了真正的伙伴。古贺的送别宴很快举行，宴席刚开始，校长和洪振山便先后致辞，说古贺是难得的好教师，学校和同事都舍不得他离开。可这次转任是古贺因个人原因主动要求的，大家只能尊重他的选择。洪振山甚至说，失去这样一位朋友是自己的巨大不幸。轮到古贺答谢，他没有揭穿任何人，只走到末席，郑重地感谢校长、教头和所有同事，还请大家今后不要忘记他。山兰随后借着助词讽刺那些外表漂亮，心里却会算计别人的人物，仍旧没有直接点名。少爷看着诚恳道谢的古贺，越发觉得这场宴会不是在送一个人奔向前程，而是在替一件已经无法挽回的不公平事情装点门面。酒喝得越来越多，席间渐渐变成一场喧闹的游戏，众人唱曲、猜拳、叫来艺伎，只有古贺穿着礼服坐在一旁，既不能先走，也没有半点喜色。其中一名年轻艺伎进门时，洪振山立刻起身离席，那名艺伎似乎认识他，还笑着同他打了招呼。少爷把这一幕记在心里，后来他看不下去，想陪古贺离开，吉川却故意挡在门口取笑。少爷抬手给了吉川一拳，山兰又把他扯倒在地，两人护着古贺离开，可古贺终究还是按学校安排远赴岩冈。少爷离开四国前也没有再见到远山小姐，他最终做了什么选择无从得知。送别宴过后，少爷和山兰把注意力全放在洪振山身上，一次全程举行庆祝活动。学校放假，山兰带着牛肉来到少爷住处，两个人边煮边谈。山兰说，他听说洪振山会秘密去温泉镇的一家旅馆，与那名叫小林的艺妓见面。洪振山平日最爱贪品格，还限制教师去面馆和团子铺，自己若真有这种事，就得让他当面解释。两人正商量如何监视旅馆，洪振山的弟弟忽然来找山兰，说外面有难得一见的表演，请他们一起去看。少爷本来没兴趣，见山兰想去，也就跟着出了门。表演场上人山人海，舞台一边是挥舞真刀的舞者，另一边不断放起烟火。节目还没结束，中学学生和师范学校学生突然打成一团。沙兰说不能不管，便冲进去劝架，少爷也紧跟着钻进人群。可现场早已失控，石块、木棍和拳头从四面八方落下来。少爷刚拉开两个学生，便被人绊倒踩在背上，他站起来继续喊停，又被石头擦过脸颊。有人在混乱中高喊，两个教师也在里面打他们。少爷和山兰原本是去制止斗殴的，可挨了打之后也动起手来，直到警察赶到，学生一下子跑得干干净净，最后留在现场的反而只有他们两人。山兰鼻子流血，礼服被扯得破烂，少爷满身泥土，脸上也受了伤。两人被带到警察署，把事情经过说明后才回家。第二天一早，地方报纸竟把事情完全倒了过来，报道说山兰和一个刚从东京来的傲慢教师煽动学生闹事，还在现场指挥中学生殴打师范生，要求学校严厉处分这两个不配为人师表的家伙。少爷看完气得从床上跳起来，身上的疼都忘了。他不肯让人以为自己害怕，当天仍第一个到校上课。洪振山表现得格外关切，他四处替少爷和山兰辩解，说报道必定是报馆与学校有旧怨，还主动承认是自己的弟弟把山兰叫去看表演，自己十分过意不去，学校也答应要求报纸更正。后来报上确实刊了一小段更正，可位置不起眼，先前那篇骂人的大文章早已传遍全城，两人的名声并没有因此恢复。表面看来，洪振山似乎处处都在帮助他们，山兰却越看越觉得可疑。他提醒少爷，这场斗殴是不是洪振山安排的？没有证据。报纸是不是受人指使？同样没有证据。
但洪振山的弟弟恰好把他们带到现场，报道又迅速把责任扣在他们头上。洪振山随后再站出来扮好人，这一连串事情未免太巧。少爷这才意识到，对付洪振山最难的地方，正是每件事都只能怀疑，却抓不到明确把柄。几天后，校长单独叫来山兰，表示学校迫于情势，希望他自行辞职。少爷没有受到同样处分，原因并不高尚。古贺已经离校，新的数学教师还没到，学校若把2名数学教师同时赶走，课程便没人负责。少爷听完大怒，第二天直接闯进校长室，问为什么只让山兰辞职，不让自己也走。校长解释，这是学校的需要。少爷回答，如果自己可以留下，山兰也不该被赶走。若山兰必须辞职，他也绝不会装作什么都没发生。校长又拿未来履历来劝谈，少爷只说履历没有义气重要。最后校长请求他至少等接替的人到任再走。少爷暂时没有递交辞呈，不是想继续留校，而是山兰劝他先别打草惊蛇。山兰办完辞职手续后，表面上已经离开，实际却悄悄住进温泉镇一家旅馆。那家旅馆正对着洪振山可能出入的地方，从2楼帐子缝里可以看清对面门口。少爷每天放学后赶去与他会合，两人一连守了7夜。夜里不能点灯，也不敢把头伸出窗外，只能轮流盯着界面。前几晚什么也没发生，少爷的耐心几乎用尽，善兰却坚持只要钱还够就继续等。第8天晚上，少爷先去泡了温泉，又在街上买了8个鸡蛋，原本打算带回去改善伙食。他把鸡蛋分别装进2边衣袖，来到山兰的房间。山兰告诉他，艺妓小玲和另一名艺妓已经先进入对面的旅馆，两人熄掉油灯，紧贴帐子等候。时间一点点过去，街上越来越安静。10点过后，月亮从山后升起，2个人影终于从远处走来。少爷和山兰不敢探头，只能听着目击声越来越近。先开口的是吉川，他笑着说，碍事的人已经赶走了。洪振山回答，山兰只会逞强，不懂策略。吉川又拿少爷取笑，说他居然拒绝加薪，还闹着要辞职，脑子大概有问题。两人说笑着走进了艺妓先前进入的那家旅馆。少爷差点推窗跳下去，当场把他们打倒。山兰及时拦住他，现在闯进去，既不知道他们在哪个房间，也可能被旅馆挡在外面。最稳妥的办法是等到他们自己出来。这一等便等到清晨5点，洪振山和吉川终于走出旅馆，准备徒步回城。少爷和山兰远远跟在后面，等四周只剩杉树和田地，便加速追上去，拦住2人的去路。山兰质问洪振山，一个天天要求教师谨守品格，连吃面和团子都要限制的教头，为什么会在艺妓进入后深夜住进同一家旅馆？洪振山仍旧不慌不忙，说教头住旅馆并不违反任何规定，自己只是和吉川同宿，艺妓去哪里与他毫无关系。两人确实没有闯进房间亲眼看见，因此洪振山依旧能把话说得滴水不漏。另一边，少爷堵住想溜走的吉川，追问他昨晚为什么在街上嘲笑自己。吉川连忙否认。少爷气急之下摸到衣袖里的鸡蛋，先拿2个砸到吉川脸上，蛋黄顺着鼻子流下来，吉川吓得跌坐在地。少爷这才发现鸡蛋比骂人好用，索性把剩下6个全扔了过去。山兰已经不想再听洪振山辩解，一拳打了过去。洪振山指责他不讲道理，只会使用暴力。山兰回答，对付一个永远靠漂亮话脱身的人，讲道理已经没有用。少爷也揪住吉川痛打一顿，直到洪振山和吉川蹲在杉树下，连声说够了，两人才停手。这不是一场公开审判，也没有任何人因此被学校处罚。少爷和山兰只是用最粗暴也最符合他们性情的办法，给自己认定的坏人一顿教训。两人还留下话说他们不会逃，若洪振山要报警，尽管派警察来港口旅馆找人。少爷回到住处便开始收拾行李。房东太太问他要去哪里，他随口说回东京把妻子接来。其实他既没有妻子，也不打算再回来。他到港口与山兰会合，写了一封极短的辞呈寄给校长。
2个人从早上一直睡到下午，也没等来警察。傍晚，他们乘船离开四国。船离岸越远，少爷心里越轻松。他和山兰经神户回到东京，在新桥分别，2人从此再没有见过。古贺已经去了岩冈，远山小姐没有明确结局，洪振山和吉川也没有在学校里公开倒台。少爷没能改变那所学校，更没有在复杂的人情中赢得一场体面的胜利。他只是看清了自己愿意相信谁，也终于知道自己真正想回到哪里。抵达东京后，少爷没有先去找住处，而是提着皮包直接去见青。他一进门便喊：青，我回来了。青看着突然出现的少爷，眼泪一滴滴落下来，只说他回来的真快。少爷也高兴得不得了，当场告诉他自己以后不再去乡下，要留在东京和青一起过日子。后来亲人介绍，少爷进了世界电车公司做技术员，月薪25日元，房租每月6日元。他租下一所普通房子，把青接到身边。那房子没有青从前想象的气派门厅，可青十分满足。他等了许多年，终于和自己最放心不下的少爷住到了一起。可这段安稳日子并不长，青后来患上肺炎，在这一年2月去世。临终前一天，他把少爷叫到身边，请他等自己死后，把他葬在少爷家的寺院里。他说到了墓中，人会等着少爷来看他。少爷答应了。青的墓后来就安放在东京小日向的养元寺。那个从小被所有人认定没有出息的年轻人，最终没能适应圆滑复杂的学校，也没有成为青想象中的大人物，但他回到了青身边，并在他生命最后的日子里兑现了少年时那句随口说出的承诺。感谢收看这一期的节目，如果您觉得视频不错，别忘了点赞订阅支持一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